热的风吹进我眼眸，记住了湿润的心痛，然后我再没听你说过爱我。我在海边见到了白昼，那画面正如你所说，是一种既安静又蓬勃的温柔。原来是想你，想你到失语，是想你，想你的自己，是想你，不敢打扰的默契，是太想要忘记，有飞舞般神奇，是刚好提及，你又刚好成为过去。后来我才明白，有些人永远等不到，依然会再见你，太有风的歌未必是等到他的歌，有些人爱得太可笑。